好，今天呢又到了这个关心劳工朋友权益的时间了，很高兴为大家连线到的是劳保局台北市办事处的陈正义专员。专员你好。你好，主持人好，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。很多人啊，就是要希望能够在退休前就好好的想想说，我是不是要赶快退休，要准备好哈。那这个劳保局提供了有一些些这个退休的权益，要让听众朋友了解，尤其是很多的广大的劳工朋友哈，他必须要知道他到底一般有哪一些给付可以申请呢？他现在和劳工朋友，如果说以就业市场来说，劳工朋友如果是出社会以后嘛，然后一般都会加入劳保，对，那劳保会享受到相关的保障嘛，然后最重要就是累计劳保的年资了，然后到了符合法定年龄的时候，他就可以申请劳保老年给付，另外如果说是受雇的劳工要受雇，到了符合法定退休年龄的时候，还有一种是公司要每个月帮他提缴劳退的6%，只要符合条件的话，劳工到60岁以后也可以另外申请劳退的6%。不过现在要稍微注意一下，是说如果家保在职业工会里面的自营作业，他就没有雇主有义务要帮他家保要提缴6%嘛，所以他原则上就只有劳保的老年给付，就没有劳工退休金6%的部分。但是你如果家保在劳工的这个职业工会当中，你可以自己提拨嘛？因为职业工会他没有雇主啊。对，但你可以自己提拨。他也可以自己提拨。好，所以就是无固定雇主的啦，哈，叫什么水电工会啦，哈，什么演艺，像你看我们主持人，其实可能就要在别的地方，对不对？对，那有的配音员、配音工会啊，什么缝纫工会，有没有？他没有固定雇主。一般他们都是以自营作业为主的话，就是没有人帮他提缴6%。他如果说自己当然是可以，所以我们在柜台常有很多劳工朋友，他是家保职业工会，然后到我们这边说领了老年给付以后，要来查说他有没有劳退的6%，那一般都是没有，一定没有的，职业工会一般是没有。那但是我知道好像你自己可以提啦，齁，可以自提到劳保局来办理自营作业的自提。对啊，你自己自提，你没有公司，因为你不是固定公司啊，就可以来这边填表格啊，就是你自己提拨啦，齁。 对，那但是呢，一般来讲，如果说你有固定的公司，公司一定会给你提拨6%。一般公司，因为一般我们都符合劳基法了，对对对，那就说公司雇用我们，就一定要帮我们至少提6%的劳工退休金。然后你自己也可以提个6%，自己也可以选择提6%，有人提就为自己存一些劳本。有人提3%嘛，哈，也是可以啊，反正他就不能超过6%以上。好，那很好啊，就是说你看，如果说你是一个上班族的朋友啊，你公司帮你提6%，你也提6%，你不要觉得说啊那少少钱，累积起来蛮多的哈。对啊，要变成 double。所以也就是说，如果说你有固定的公司啊，你就在公司上班，你未来要退休的时候，你会有2笔钱，对不对？对，一笔是劳保老年给付，然后一笔是就劳退的6%，对，他要分开申请，要分开申请。对，那给付的话也分你什么时候退休，因为我们刚刚有跟专员有聊过哈，因为听说大概51年次以后都是65岁。如果是要月领的话，是要看年纪嘛，因为他是领一辈子嘛，所以说他可能不能说让他45岁就开始领啊，他可能就是要等到，例如说他法定年龄到了，才超过15年以上就可以月领了。好好，那很多人说这个活越久领越多哈。那我们就是来讲讲活越久领越多，尤其刚刚讲到那个劳保啊，哈，劳退啦，哈，那2笔钱是不是都是劳保局发的？现在2笔钱都是劳保局发，不过我们先讲结论是说，领就劳保的老年给付，老年的年金是领一辈子，那劳退新制的月退休金是领到平均余命。我们等一下再讲一下平均余命，所以说他会讲领到一个，例如说60岁，可能只能领到84岁。那65岁来领劳退6%，只能领到85岁，就领20年，就不是领一辈子。这六趴的部分，六趴的部分呢、对，因为他的每个年龄层的平均余命不一样。这样子哈、对，例如说，我们有100万在那个劳退专户里面，那我们例如说，我65岁来申请，他是领到85岁，有领20年嘛，那我们就把这100万就平均分配在20年里面，发给劳工朋友。这样子。对，我懂了，我懂了，就是说他有两笔嘛，比如说我们先讲那个好了啦，好，专员，如果说你是无
无固定雇主的哈，就是你在职业工会你就不用，就是只有一笔就对了哈，少了这笔，对，就你就少了这笔了哈。那但是你是在别的地方，你就算换雇主，每个雇主也会给你提拨6%，所以你会有一个基金，你的钱跟雇主给你的钱，你自己如果有提拨3%、4%，然后雇主6%，会在一个地方。对。然后当你退休的时候呢，你就可以选择。不过职业工会其实要讲无一定雇主，如果依照规定照讲，只要一个雇主两个字就应该帮他提缴了。一般是职业工会是自营作业，例如说我在卖欧阿米刷，或是我在开计程车，没有雇主帮我提缴。是是。那如果说无一定雇主，例如说，我今天是一个什么工地的人员，我到哪里的去工程行的话，他原则上可能会帮我提缴个几天。哦，那如果说有些人啊，就是被提缴个几天之后，他可能只是短暂。可他到后来又回到了职业工会，可他那个提缴的金额很少，怎么办呢？他一样就是一直累积啊，累积到60岁以后，就好像我们一本存折一样，看提的多就存折里面的钱就多，然后提的少就存折里面的钱就比较少一点点。是是，跟存折比较不一样，就是存折平常长什么时间都可以把它领出来嘛。嗯嗯。那劳工退休金的这个专户的话，一定要60岁以上才可以申请，除非是什么重残或怎么样，才可以提前申请。嗯嗯嗯。好，那你刚刚讲到这样，然后接着我们就来谈谈哈，就是到底这两笔是怎么领，好不好？嗯，它原则上都是，原则上劳保是每个月怎么样，最后倒数第二天申请是每个月申请的。嗯，那劳工退休金的月退休金是每3个月发一次，然后就把我们里面的专户里面钱，然后平均分配在每个月里面。那有的劳工朋友会讲说，那既然都是我的自己的钱，为什么要由政府来分配？嗯，那其实是他假设我有100万嘛，嗯，我们可能是今年才领10万，嗯，另外的90万还是在里面当操作收益，嗯，那我们如果100万自己把它一次把它领出来的，可能放在银行里面，每个月提领了10000块，嗯，可能领到70、80岁就没钱了，嗯嗯嗯，对，所以说好是好在变出他还是有操作收益，哦，所以他会有操作收益，对，操作收益还不错的。嗯嗯嗯，对，那劳保的部分，因为他原则上是领一辈子的话，他变成说，就每个月的月底发给他，然后他活得越长就领得越长嘛。嗯，因为劳保以前是只有可以申请一次的给付，对，从民国39年到98年都是只能领一次的。嗯，到98年才有是劳保的年金，才可以选择超过15年领月领。是，那就有的劳工朋友会常到我们这边来问嘛，就说，到底我要领一次好还是要月领好？嘿呀、啊、嘿，这个。其实有时候有选择障碍的话，看就看别人怎么领了。嗯、因为现在目前调查是稍微有90%的人员申请是劳工月退，是劳保的月退休金。哦，这么多哦，90%。对，超90%左右的。啊、哦、啊、哦欸、之前我有跟朋友讨论过、欸，就是有时候你一次拿哈，一下子就花光，换一个冷气，换个冰箱，换个什么什么哈、啊，其实你月领也蛮好的。然后又给他儿子买个房子或什么的，一般都有了。是可能没有办法买到房子哈，但是就是说你月领的话，你年纪大，小孩来，你发发红包什么的哈，自己手上有一点钱嘛。因为现在月领的话，他们统计过，他平均8年多就可以跟一次领一样多钱了。是是，那我们只要65岁领到73岁左右，就已经领一个。一次给付的钱。那您刚刚讲到说，那个有一个是平均余命的，平均余命就是那个劳退6%部分了、哦。我们假设就讲过，从我们年轻一直提缴6%，一直提缴、嗯，提缴到60岁时候，他就可以申请嘛、嗯。那有一种是说，也可以一次把它领回去。嗯，我说，我里面有50万，我就一次把它领走。那如果说他提缴已经超过15年以上，嗯，也可以选择月领。嗯，那月领当然刚才讲说是按他的平均余命、嗯，因为他每一岁的平均余命不一样。嗯，而说60岁领到84岁，嗯，那65岁是领到85岁领20年。哦，如果说我们70岁才领，可能只能领17年这样子。哦，那就把我们里面的钱，然后假设我们65岁好了，嗯，就领20年嘛，就把我们里面的钱就分成20年这样子。嗯嗯，发给他。好，所以其实这个劳保都有计算好，你可以上网去查询了哈，可以试算一下。我们先休息一下，待会儿来谈谈，继续跟大家来谈谈劳工朋友的退休金，马上回来。欢迎回来，我是赵婷。今天邀请到劳保局台北办事处的陈正义陈专员。啊，专员你讲得非常的清楚，让大家都可以了解哈。那我们接着就来谈谈，就是说这个劳保老年年金的给付哈，就是很多人会担心啊，少子化、高龄化啦哈，那会不会破产啦？有人会害怕嘛哈？那会不会呢？以后把年金请领调整到这个80岁呀、啊、哈？那
您跟我们来谈一谈这方面大家的困扰。劳保的话，如果经过他们精算结果，应该是116年或117年，会有一些比较不好的情况发生嘛？嗯嗯嗯。对，因为好像季节问题啊。嗯。不过这一点的话，应该照讲是大家比较不用担心嘛，因为劳保是有什么劳工嘛、资方还有政府三方面来缴费。对。那这几年的话，因为政府有支付最后责任嘛、跟拨补责任嘛，所以这两年差不多有拨补进来800亿左右，然后日后还会持续拨补，所以原则上劳保基金是由政府来支付最后责任。因为我那天看新闻，好像说政府会有拨一些钱嘛，对对，就反正原定就已经拨了，然后最近好像又增加那个什么几千亿的那种就税收嘛，又要拨补300亿进来嘛，然后另外一种是说，大家都想说，可能劳保只能领到80岁为止嘛，这可能就跟劳工退休金那平均余命搞混掉嘛，因为劳工退休金说，他只能领到84岁或只能领到85岁，所以大家会认为劳保把误以为劳保的老年金也是只能领到84岁或85岁，原则上劳保老年金是可以领一辈子。好，所以反正劳保的老年年金可以顶一辈子啊，大家搞混了啦哈，有两笔、把劳退改成想成劳保了，对，那不一样哈。对，那接着要请教你，就是说，其实我们这个退休金就是我们每天每年这样累积嘛哈，那可是去年好像景气不好，全世界都不太好，对不对哈？对，那所以很多人都会在网络上，或者说有人做股票，就说哦，那个劳保的那个收益等等，好像公布。今年2月公布收益是今年不太好，对，-6.71%，哈，对，那个，那其实我们要分超三方面来讲啊，先就那时候-6.71%这边就统计绩效来讲好了，因为其实劳退的部分从民国94年才有开办嘛，那开办的话到现在在18年有5次比较不好，那如果不好隔年就是大赚。以前是这样子的，所以最近10年统计的话，就从102年到111年这10年，劳退操作是超就4.24%左右，长期投资都比较好一点点，它比2年定存的保证收益超1.11%，几乎好了快4倍左右。对啊，所以你放远看，其实你可能一年亏损，它后年又回来，平均10年的话。如果说以前那历史什么金融危机啊，什么雷曼兄弟那一些的话，隔年就大赚了。以前是这样子，我也不能说以后一定是跟着一样了。可是以前4次都完全都一样，只要你今年是负数的，明年后年就是都挣很多，就大赚这样子。那另外一种是说讲收益的部分好了，它原则上就说去年的-6.71%嘛，它原则上会在2月底。就跟我们劳保局，就基金运用局会跟劳保局就告知嘛，那劳保局差不多在3月底之前会将这个收益分配到劳工退休金的专户里面，那所以说他以退休金专户是以那什么操作收益来分配，你说他本数如果是收益是正数的话，那分配的是正数，他就会拨给你了哈，对，他说-6.7%，他可能就是会亏一点回去。那变说他们讲说，报纸讲说，每个员劳工差不多亏损1.8万左右。其实他看他本金了、例如说我本金有100万，可能亏比较多。张三的本金有20万，亏的可能就比较少一点点。他是平均的哈。他就是以他的，反正就像我们买股票或买定存一样嘛。他如果钱多的话，当然是亏的会比较多一点点。它就是一个总数啦，就像基金一样，比如说你买一单位跟买10单位，当然赚的不一样，那亏的也不一样了。对，100万跟1000万亏的可能就一样，就10倍了。对。那所以劳工朋友会担心说，那假设我每一年进去的话，刚好都亏损，生不逢时，每一次都刚好这种亏损怎么办？不过这不用担心啦，因为劳工退休金它是有两种的操作方式，一种是用什么2年定期存款的那什么保证收益来计算，一路从例如说从我们年轻计算到60岁，那一种是实际收益来计算，就一路一样是计算到60岁，当然我们要领劳工退休金的时候，再看哪一种比较多哦。我们可以选吗？对，例如说，我们60岁到了，那然后保证收益的话，例如说可以赚10万块的利息，那时候操作收益有30万的话，我们就用本金加30万的操作收益发给他。他说保证收益如果是10万，然后操作收益才5万块的话，我们就用10万块的保证收益给他，这剩余的5万块就由国库来拨补。所以大家不用担心，如果说你觉得说哦，我可能正好我都亏损，他会用那个利率的啦，就是另外一种方式来算。他至少有2年的定期存款的利率，至少哈。那但是就是说你自己试算之后，你申请之后核付了就不能撤回了哈。核付就不能撤回，这个都一样。我要再强调一下，原上只有真的60岁到了要真的要申请那什么
劳工退休金最好要看一下基金运用局，就每个月的第一天他会公布哦，你说他的操作收益是好还是不好哦？你说二月一号他公布是负6.6732嘛，那他领的钱可能就扣掉一点点。嗯，如果说他的第一天公布的是正的话，他可能就显示的金额里面要再增加一些钱哦，所以说他最后一天申请的话，可能还有这些的注意的事项。好的哦，这要特别注意。那听众朋友的话，就是说他其实希望提早规划退休嘛，哈。那我们应该怎么做？怎么看？跟大家讲一下。我们原则上其实要关系一下我们劳保的年资，然后关系到我们劳退的到底提缴多少钱。那我们劳保局现在是有推广那什么数位服务嘛？对对对。然后有一种是说，你只要是手机里面打个什么劳保一化四个字，然后就可以按着操作进去。哎，现在好方便，现在连报税都可以，什么健保卡什么也都可以报税。对，那劳保一化一种是可以用自然人凭证，另外一种是用健保卡的卡号，然后加户口名簿的户号。户号，那去年九月一号，就111年九月一号就增加一个事，就用手机认证。哦，这么好。比较容易，你说，哎，我手机哪几号，然后中华电信，然后他跟着操作3分钟就可以，然后里面的资料一进去以后就可以查劳保的总年资，然后全部的投保薪资还有加退保记录都可以。哎，所以现在如果说有一个听众朋友说，哎，我现在才58岁哈，但是我想64岁退休，我钱差不多，我就试算一下也可以知道。对，他就可以说63、64、65在那边操作。可能那操作越有趣，那种感觉越操作越开心，觉得说哦好多钱哈，然后就想说，哎，我应该投保薪资能不能再继续再努力一点点，投高一点点或怎么样。好的，那最后再请教您哈，就说我们要来申请哈这个退休哈网络申办嘛哈，对，怎么样方式会比较好？现在有的劳工朋友大部分都跑到我们办事处来办理了。那如果说其实的话，变成如果可以用网络申报，会比较快一点点嘛。因为现在劳工的老年给付、劳保老年给付，还有劳工退休金6%部分，都可以用自然人凭证在家里申报就可以了，就不用跑到劳保局这里来。好，所以不用亲自跑一趟了，现在就一化就是这么的方便哈。那我觉得这是很重要的事情，而且其实就像刚刚专员讲到，你没事哦，像我就是喜欢这样3-5时进去看一看哈，对，哎，看看自己的钱怎么样啊哈。所以对，如果说可以直接用电脑操作的话，就比较方便一点。或者你可以看看公司有没有6%有没有给你提供嘛哈。对，那不然你就说每天跑到办事处来舟车劳顿，然后一样是差的结果都一样，是会比较累一点点。好，所以这个也是劳工朋友的权益。这个很重要，再次提醒大家哈，一般上班族就是会有两种哈，一种是劳退，对不对？哎，就劳退的6%部分，对，6%是劳保老年给付的部分，一种是劳保，大家不要搞错了哈。那我看到新闻有想说，哎，有些人就是有人没去领，你知道吗？有人只有一笔哈，其实是有两笔的。一般劳工退休金劳保局，如果他太久没有来领的话，会发公函给他，这么贴心哦。对，他会比如说，哎，他明知60岁就已经领老年给付了，劳保的部分，怎么拖了5年都还没来申请劳工退休金的部分？我们会通知他说，到底是他知道这笔钱还是怎么样？是，好，这个不要忘记自己的权益，同时要告诉大家，现在用一化就可以了，可以登入劳保局的一化服务系统，自行的来申请跟查询。那如果有任何的这个需求，欢迎可以打电话到中广的客服专线，哈，这个上班的时候打02-2500-5566，2500-5566。再次谢谢陈正义陈专员，谢谢你。好，谢谢主持人。I like 103.